又是一起诈骗案件，在淡水有一名女子在日前接到电话，谎称她的网络购物被设定成为分期付款，需要透过 ATM 解除设定，而这名温姓女子不疑有她，就到了超商准备依照指示，并且向超商店员购买游戏点数，而此时女子发觉不对，因而跑到附近的派出所求救，请她去那个超商的 ATM 操作，然后就是帮他要解除啊，然后问他有多少钱，他说有7000多块，然后叫他领7000块出来，然后购买了3张那个3笔的那个游戏点数啊，然后请他去柜台结账，啊，对方不让他挂电话，然后请他要那个赶快去结账。然后一直催促他。民众接获网络购物设定分期付款，利用民众对曾经在网络购物上的记录不疑有他，索性接获电话的妇人惊觉有异，立即向警方求助，而警方表示这名女子将当时账户仅剩下来的7000元领出来，差一点就被诈骗一空。还好她没有去结账，所以她没有实际上的损失啊。对了，那当天我也跟他讲说，如果碰到这种情形的话，不要慌张，先打110或者打165都可以，那个帮你那个求证，然后也帮你解释这个经过，你就不用说那么慌张，然后就很容易就被诈骗集团所骗了。警方表示，这名温姓女子家境困苦，平常与弟弟相依为命，靠着在工厂打工微薄的薪水勉强过活。对于警方积极协助查证，平安保下她唯一的7000元存款，才不会让他们姐弟两个人的生活陷入困境。而警方也呼吁，接到来路不明的电话，可以拨打165与110的报案电话来查询，避免落入诈骗集团的陷阱，上当受骗。记者许端一淡水采访报道。